新下单的朋友呢，我下午刚开播一会儿啊，新下单的朋友呢，咱们手机号后四位，打到直播间。只要你买的是大股哈，56块9的，我都能在这给你装啊，洋洋的啊，我都能在这给你装。来，这一单的话是沁润的啊，北京的沁润在不在直播间？我下单了，你们能看见吗？单儿多哈，姐姐，单儿多哈。你只要是下单对了，都会出单子在这边啊，都会出单子。我按照这个出单的顺序给大家装，好吧？对，大家呢买完之后，只要是买的56块9的，手机号后四位报给我就行了啊。手机号后四位报出来，报给我就可以了。报过以后呢，我们给大家呢我们给大家在现场装啊，在现场给大家装。正宗河南焦作温县铁棍山药，淮山药啊，《本草纲目》里边的淮人参、淮山药。所见即所得，姐姐们啊，所见即所得，就是你们不用担心说在咱家买这个山药，买到不正宗的，买到不新鲜的，你们不用担心这个问题啊，不用担心这个问题，好吧？我们还是那句话，姐姐们啊，您只要是吃过我的山药以后，你基本上不会再换了哈，2749是吧？行，可以的哈，只要是买的大股哈，咱们都能在直播间给大家装。都能在这边给大家装，就是有一点，朋友们啊，温县的铁棍山药正宗的，它长得没有那么漂亮啊，这个咱给大家说一下啊。6斤1两6这一单哈，外观弯曲皮铁锈，产地来自古淮州啊，产地来自古淮州。来，咱们下一单啊，下一单是谁的呢？我看一看啊，下一单是浪里个浪，浪里个浪在不在直播间？浪里个浪在不在直播间？这一单你的哈。对，如果说大家呢是来回购的姐姐们啊，咱直接买这个大果就行，直接买这个大果就行啊。回家以后呢，一定要给它晾出来啊，不吃不要洗它，1个月之内给它吃完，不要放太久了，朋友们啊，别放太久，记住哈，不要给它放太久，1个月以内给它吃完，不要捂到箱子里边。还有一点儿，我们每根山药呢，在给您发货之前呢，我们都会套一个网套，把那个白色的网套给它取掉啊，给它取掉啊。什么时候到新乡？什么时候到呢？新乡的话，明天到姐。新乡离我们很近姐啊，新乡离我们很近，新乡明天到，明天就到了哈。回家之后呢，蒸着吃、煮着吃、熬粥、炖汤，都可以啊，都可以。软糯香粉干面，啊，就是每天呢可以给孩子吃一点。给家人吃点，咱自己吃一点这个山药，对咱的身体有很多好处啊，食补食养的啊，它不是给大家当菜吃的，姐姐们，跟咱超市的山药是完全不一样的啊。就大家能来买它，我相信多多少少是懂一点儿，可能懂得不多吧，但是多多少少会懂一点儿。都知道温县的山药好，焦作的山药好，分为哪种好呢？好吃，营养价值高，然后呢，对，还有这个生态环境比较健康，对。但是呢，这个假的比较多，这种山药假的比较多，朋友们啊，卖假铁棍的其实挺多的。我调个秤哈，卖假铁棍的其实挺多的，就大家买这个山药要找一个靠谱的商家。6斤3两2，浪里个浪啊，6斤3两2，然后呢坐等收货就可以了哈。今天是5斤，给大家发6斤，这1斤12块钱啊，多给大家发1斤哈。这1斤是我们在我们当地卖12块钱1斤啊，咱给大家多发1斤，现在是。8038是吧？行，别拍错啊，拍6斤啊。阿文在直播间吗？阿文在直播间，这一单阿文的啊，阿文的啊，咱们按照顺序给大家装，大家也不要着急啊，大家也不要着急。正宗铁棍山药弄好了，过来挑一挑。正宗河南焦作温县铁棍山药、淮山药啊，这单是阿文的啊。其他的朋友呢，咱们在直播间呢，暂时先稍等一下啊，我都会给大家，我装到谁的我会念啊，我装到谁的我会念一下，对，只要是念到你的名字了啊，那就是再装你的山药，只要念到你的名字了，那就是再装你的山药。6斤06，6斤06的话，稍等，6斤06的话，来6斤2两4哈，6斤2两4净重哈，不要在意外观，朋友们，这个山药长得就是这样的感觉哈。超市买的那么大条，你超市买的是菜山药啊，长得越大，我跟你说呀，什么山药能长得很大很粗？
首先品种啊，品种是一方面。第二的话，多用化肥，多用硼大素、硼根素，多用一些农药，多用一些药科技，